播凹豆粥，大家好，我是陈慧云，这是我们第一集的首播。你会不会好奇，主播除了平常播新闻之外，走出摄影棚会在哪里出没呢？主播凹豆粥要介绍很多好吃好玩，全部都是我们最喜欢的私房景点，像是说赛车、骑马、品尝异国料理、各种美食，真的是主播全员 uncle 要陪你一起疯。当然要体验这么多的活动，心脏要很强啦。第一集就要为你献上的是乘风破浪的主播，保证你从来没看过。每一年的夏天，基隆潮境海湾节，水上活动超级丰富的。这一次，我和思豪主播请到的是基隆在地资深的掌舵者，这位帆船船长他超厉害的，八岁就能够独自开帆船参加比赛去。说到乘风破浪，他最会。我们的帆船初体验有多好玩，有多刺激，和主播们一起疯帆船。主播逛大街，今天来到虫虫主播的故乡基隆。没错，你在基隆住多久啊？我不能随便透露我的年龄。人家说花莲是好山好水好空气，基隆来一句，好吃好玩又好潮。潮湿的潮，知道吗？一句话人如基隆人，我们是引领潮流的潮，好吗？怎么说？因为现在就是有潮境公园很夯啊，而且非常重要，这段期间有这个潮境海湾节，所以今天不是逛大街，是逛大海，我们要出海去。有请 Luke 船长。好帅。 Hello 大家好，我是 Luke。那待会呢，我们在船上的时候啊，因为我们船呢、啊、其实会摇晃，所以待会后大家一定会想要扶东西，想要找东西抓。抓东西的时候呢，我们船上有一个要诀，就是硬的东西可以抓，软的东西不要抓。完了。哪个是硬的？哪个是软的？那我不能抓它，不能抓它。我是软的。软的东西怎么？就像绳子之类的都不要抓。所以你看到所有的绳子，手都不要去抓它。一个要点就是，我们现在手摸这根，我们称为棍。棍。为什么叫棍？因为他打到头的时候会有一声蹦的声音，对，所以叫蹦。是有被打过吗？有听过吗？很长，有人被打到。走路的时候尽量要干嘛？身体要压低，对，压低这样走路，你要低于这个蹦的高度。准备出发喽！出发！船上有很多职位啦、okay. 像我是船长，然后他是现在当水手位置。哦，前面有水手，像两位的话就是船主了。船主，对，船主，我们是花钱的老大，对，花钱老大，对对对。那个位置就是付最多钱就坐这些位置哦，所以但是我们还是要身返体验一下，對没错。OK， 那你的任务就是王美，对，我是在旁边，你的汗有点多，辛苦。女主播不怕黑，好不好？我们很需要，对对对，没有这个偶包都没有，偶包没有啊，就到这边就要身返了吗？准备了。加油加油！加油这样反手，对。其实有点重力耶，有练过？不是，我不是花钱是大爷吗？可以吗？可以 ，OK。这样几层楼啊？这样大概11公尺，11公尺，对，3到4层楼啦。哇，是蛮高的。待会我们会再升第二张帆，这个真的是封神，还有第二张帆，还有第二张帆要升，这第二张帆教来来来，噔噔噔噔，第二张帆聪明，选第二张帆的人聪明。它其实比较简单，它比较简单哈，因为我们就把它拉出来就好。它站得比较前面就是了。对，我现在觉得它就整个一直在晃，一直在晃，但是我也是可以的。你为什么有人去啊？太紧张了，太紧张。准备升前方了。好 ，OK， go。对，这样子。对，这样子。这样子。哦，有感觉，有感觉。有有，还有再转，还有再转。Oh my god！ 我们的前板要靠我了。像我现在就把引擎关掉，完全靠风在航行 ，OK， 所以就很安静，可以感受到风是从我们的前面吹过来的，所以我们现在在逆风航行。那其实真正风来的方向是这个方向，跟我们的船头是呈现一个45度角的地方。哎，船长，我们出去可以看到什么样的地方？可以看到是说基隆屿的部分，然后或者是说我们可以往潮境那边去，可以看到潮境这个海湾海科馆。西边走的话，可以看到和平岛。
没想到基隆屿这么近哎。对。大概多远啊？大概一个小时。只要一个小时。这么近的感觉啊！刚讲的话，三分钟就到。大家都说这个帆船上面有这个王美区，那我们这艘的王美区在哪里？我跟虫虫要来一下。在船头。确定那不是烤肉区吗？王美很热的感觉。然后站在前面，然后后面是帆影，这样，后面又基隆屿，是不是？好像在国外度假感觉。来来来，走走，对对对。但是我看到影片，我这边有一片的帆船，很壮观哎。对，基隆夏季的时候，六日其实很多帆船会出来到这外面进行练习，或者是一个友谊的交流赛，其实蛮多的。国际帆船赛吗？一开始都我们自己想玩，所以才办这个比赛。假日啊，或者是平日，大家来体验，你们其实蛮开心的。对，其实蛮开心的。其实一直以来，我们都是想要推广这个活动，对，因为这东西其实是一个很平民化的活动，就是一般人也可以来参加的。现在的话就是要稍微转个向，对不对？对，没错，我们要转向， okay. 要换另外一个方向去开，需要把帆从左边换到右边来。Ready to take? Ready, ready. OK, taking. 哎，进来！好，放松，好，放松，放松，放松。Oh my god！ 来，完全放松。对。OK， 我们就完成换弦了。哦，就这样。对。很快，那个速度一直很快。我们现在风气又换，我们从我们的左边来了。主要我们还是给大家是说，无动力骑在海上的话，也是一个很棒的享受。真的，不会大家想说这么的慢，或者是说这么的不舒服。哎，这个快压，人家说压车怎么样？我们叫压帆啊，压船啊，很近。对，等一下，我一摸整个湿，衣服都湿了。这个压船的感觉不错哎，不错啊。什么叫做背后透心凉？就是这样，海水全部打上来，比较凉一点。太享受了，哎，还有这个 special 太完美了啦。然后后面有一只鱼就跳出来，这个也是旁边拍照的。也还好，你也可以试试看啊。我也可以试试，我觉得船上这么多人，我是你的话就不会这样介意。哦，真的吗？回到码头了，快乐的时光总是过得特别快。对，两个小时体验这个帆船的活动，那玩得更深一点的话。就会有可以到教学，甚至你直接投入这个产业。对，哎，可以打一个分数，大概今天几分？10分，是20分。对，我们太优秀，太优秀了，太优秀。所以呢，6到8月真的，现在基隆有很多可以玩的，出海绝对是你最好的选择。没错，没错。来这里，不管什么时候来，指定两个人，谁？那个船长还有接口教练。主播出到海之高，成功。拜拜。